单面对蔡妙如的时候，就是不喜欢这个人，就这么简单。当你不喜欢这个人的时候，好像做他做什么事情都不满意嘛，啊。嗯，其实我觉得没有一个角色是容易的，对，像比如说他方真的他的冷静，他的果断，我觉得他的不慌张这件事情，我自己对我自己来讲，所以我很喜欢方真，我就觉得他好像一个大人，好成熟的一个大人，他可以那个处变不惊，然后碰到什么事情都很淡定，这个我自己我本人是比较欠缺的，对，就是我是讲话速度也很快，然后听到什么事情都是比较情绪比较澎湃的那种，对，但方真他听到什么事情他都要心电图是那种就千万那个波动不能让别人看到的那种，要很稳定的波动，所以自己在演的时候，其实我真的常常告诉自己，反而告诉自己要上去演的时候都会说记得安静下来，冷静下来，安静下来，对，就是因为我觉得你把这个心理的那个建设做好之后，会帮助我面对方真的那种。这么多案件，其实我最怕就是碰到亲情案件，因为我觉得如果里面我们会探讨，不管是夫妻啊、朋友啊，或是一些意外啊。重大意外、交通意外或等等那些，都很让人伤心。但我觉得还是让我会演完，都还是会久久无法跳脱，有一点点无法跳脱那个感觉，就是亲情。因为我觉得朋友或什么夫妻，都还可以签字说拜拜，了不起，我跟你，我们以后永远不要见面嘛。我觉得都好像可以很帅气的转头走掉，但是如果碰到亲情，他是一辈子割舍不下的，永远这个血缘关系是存在的。有，我觉得就是我以前就是非黑即白嘛，自己都觉得对啊，就是100分的对或是100分的错。但演完这部戏之后，我就发现啊，真的好多在我们戏里面，可能之后也大家会听到的，就是所谓的灰色地带。对，后来才知道很多事情不是绝对，对，所以会以后自己在判断事情的时候，因为我刚刚说我个性比较冲动，但以后希望就是以后在判断事情或是说出一句话或什么时候稍微再想一想，缓一下，对。哦，就是碰到夏哥嘛，well, 对，就是因为夏哥有意思，就是他在我们每次在对戏的时候，他都会给我一些出其不意的表演方式，他会加一点那种他的一些他很个人的一些笑声啦，或是他个人的一些小动作啦，然后每一次演都不一样，然后他就会逗得我很开心，我会觉得这个老板好可爱哦。那有一场就是。笑到在后面集数的时候，我笑到真的是大概有笑到20分钟，我笑到我都有生自己的气耶，我笑着跟导演说，导演你快骂我，请你拜托骂我，然后导演只是这样，哎，大家让开，我们离开现场，让天心一慢慢的笑，让他笑够这样子。我觉得方真对我来讲，他是一个非常成熟跟冷静有自信的，但是当面对蔡妙如的时候，他的那个对他的一些不欣赏的情绪就比较没办法隐藏，对，他也是在事务所里面当中的老板之一，那大家应该可以很清楚知道我是夏哥那一派的对，所以面对蔡律的时候，这一派的时候会有点对立，对，就是很多事情后面慢慢会交代，我对他，很多事情他的决定或他处理方式是相当不欣赏，对，因为就是也没有什么对错，就是你就是不喜欢这个人，就这么简单。当你不喜欢这个人的时候，好像做他做什么事情都不满意嘛，啊。
好像是30岁到35岁这5年比较辛苦。那个辛苦不是那种皮肉的辛苦，是那种心灵的辛苦。我觉得其实我相信每一个人，就是在社会上有走跳过的人，应该都会有遇到所谓的撞墙期。有时候相信很多人常常有听到说什么啊，演员被挖空啦，啊需要休息啦，或什么什么的。那个可能就是需要经历过，我觉得我那个时候可能就是所谓的有点被挖空，就不断的在掏东西掏东西这样子，那个心灵上的累，然后找不到出口，找不到怎么办让自己快乐的方法。对，那时候就会每天过得不是就像丧尸，就是可能早上起来，然后看看镜子，然后又会觉得我今天要干嘛，然后回到家，甚至真的洗完澡坐在床上，想说问自己，真的我今天做了什么？我真的想不起来。然后那阵子就是正式工作什么，看到有时候看到电视上，突然看到说，我什么时候去过那个地方？我什么时候做过那个事情？是真的害怕耶，会害怕耶。没有，其实我觉得那时候是自己想太多。就是自己想太多，然后那时候的个性也不大会去跟人家分享，比较闷，好，就是好像也不知道该怎么说，就是不懂求助，不知道该怎么说。我觉得其实主持这件事情是对我帮助很大的，因为我觉得演员其实是一个很寂寞的职业，演员就是。好是说它是可以很自私的职业，但是也是很寂寞职业，就是说你可能就只是照顾自己，然后去活在自己的世界里。但是当主持不是的，当主持你是要对，而且我觉得还有就是好像打开自己的心房，然后来，而且我每天面对是各行各业的朋友，就可以好像不用只是活在那个世界里，就会听到很多很多的故事，然后会有更多更多新的刺激吧。然后那时候可能我觉得这个主持可能帮助我好像放松了，虽然很紧张，还是很觉得很紧张，拿麦克风到现在还是很紧张，会发抖，不知道该讲什么，但是好像相对的也让我不会一直往那边钻吧。可能在那种在演员的时候演到自己可能走火入魔还是怎么样，不知道。所以我觉得主持好像也帮助我，就是好像不要去想那一块还是什么，就是对另外一个不一样的世界。哦，对，这就是真的很意外啊。对，因为我甚至比较偏向不婚主义，比较真的比较偏那一边的，但很奇妙哎，就是好像你遇到了一个你觉得就是很适合的人。对，让你真的可以做自己，然后不用在他面前装模作样，而且你就会觉得哎，好像这个人就是他了。对，你回到家我不可能马上还可能要背本，然后再睡，从回到家整理梳洗到睡可能还有2-3个小时，这2-3小时真的可能就3句话，就是一回去可能想说哎，我要去洗澡了啊，去，然后一回来说我要背本了，背，然后我必须�睡觉了，睡，晚安，这就是3句话这样子。对，但是就很 OK 啊，因为彼此可以知道说哦，这时候你在忙，我是陪伴，但我不打搅。对，然后他在忙的时候我也是就陪伴，我们可以在一个空间里面很长一段时间不说话是 OK 的。我自己的话，哇，所有快乐的哥哥都可以给我哎！对，现在状态是非常非常满意。就叮当的片尾曲，对，不管它的旋律，还有它的歌词的意境，我觉得还蛮贴近方针的。最近的那个主打歌《我好吗》。我觉得也真的好，我那时候想说啊，其实我好吗这首歌如果快一点好像也好适合给方针，也可以搭到片尾，因为方针就是一个很外表很坚强，但内心其实她也是非常渴望爱的一个女人，
所以他就是他很厉害，是他厉害到是他在戏里面当中，他在任何人面前是不掉眼泪的，对。然后我还记得说，在演的时候，其实有时候真的忍不住会很想的时候，我都会赶快演，赶快撇过头这样，因为控制不了，控制不了。对，然后就突然觉得他那首歌《我好吗》他的歌词的意境，就觉得说好适合一个女孩子，然后不断的问，就是有没有问，有没有好好的在问问自己过得好不好？对，我觉得这首歌也好适合方筝，嗯。